四食用药称剂，不辣、荆芥、夏季、香茹、生姜、长夏、人参、白术、秋季、白芍、乌梅、冬季、黄芩、正母。六淫各症用药一：风，一风症，防风荆芥；二风热，薄荷霜花；三风寒，羌活薄荷；四风湿，羌活白芷。二寒，一寒症，生姜葱白；二实寒，麻黄桂枝；三暑，一暑邪，西瓜荷叶；二暑冷，羌如薄荷；三暑风，荆芥碎薄荷；四暑湿，通草薏米；五暑热，石膏黄连；六暑泻，厚朴扁豆。春季，薄荷、荆芥，春味甘，属木，肝性生发。薄荷、荆芥均味辛，一偏温，一偏寒，均为寒热皆可用之物，顺春气之性，故春季用之。夏季，香茹、生姜，夏味辛，属火，火性炎上，夏热，人多乘凉饮冷，寒伤于周，故用生姜、香茹散寒化湿，兼有散火。长夏，人参、白术，长夏为脾，属土，长夏多湿，一块脾土，人参、白术助土以治水。秋季，白芍、乌米有，秋味肺，属金，金性燥，以白芍、乌梅酸甘饮如之。冬季，黄芩、知母、冬内肾，属水，水性沉降，冬寒，人多食辛热之物，寒气外束，火热藏中。黄芩清少阳与太阴，清少阳即清肝，以肝为肾之子；清太阴即清肺，以肺为肾之母也。知母清少阴。四湿，一湿邪，猪苓则泻；二寒湿，还归茯苓、猪苓；三湿热，滑石石膏；四风湿，防风避泻；五燥，一燥邪，黄芩生地；二暑燥，乌梅败冬；三燥渴，天华粉生石膏；四燥干，沙参冰糖；热火，一火邪，黄芩、黄连、黄柏；二气分火，石膏振木；三血分火，搭皮石膏；四三角火，栀子黄芩；五心火，牛黄犀角黄连；六肝火，龙胆草栀子；七胆火，龙胆草栀子；八肺火，桑叶生石膏；九尾火，生石膏黄连；十哮喘火，木通生地；十一大肠火，大黄圆明粉；十二皮火，是胡胡黄连；十三肾火，知母黄柏；十四膀胱火，滑石木通。四头部用药。六经头痛适用川芎加引经药。一太阳经头痛，羌活慢荆子；二阳明经头痛，白芷；三少阳经头痛，柴胡；四太阴经头痛，苍术、半夏；五少阴经头痛，细辛、独活；六厥阴经头痛，吴茱萸；七普通头痛，荆芥碎薄荷；八点顶头痛，高短麦荆子、吴茱萸；九左偏头痛，柴胡、荆芥碎薄荷；十右偏头痛，川芎、黄芩、荆芥碎薄荷；十一头脚痛，柴胡、川芎；十二头中痛，川芎；十三头面肿，附子白鲜皮；十四头眩，则兰叶、川芎、牵麻；幺五后脑痛，细辛；十六影像痛，独活。五眉目用药。一眉棱骨痛，羌活、半夏、白芷、黄芩；二目疼，菊花、玄参、冲味子；三目干，生地、人参；四目翳，蛇腿、蝉蜕、木贼；五目胀，七草、蜜萌花、古荆草；六目疮，白芷、梨、细辛；七目赤，红花、赤芍；八目暗，熟地、是决明；九赤炎爆发，防风、黄连；十包轮赤颤，当归、川芎、薄荷；十一目柱叶痛，夏枯草；十二炎肿，大黄、荆芥。五眉目用药。一眉棱骨痛，羌活、半夏、白芷、黄芩；二目痛，菊花、玄参、冲味子；三目干，生地、玄参；四目翳。六鼻病用药。一鼻病，辛夷、黄芩；二鼻塞，辛夷花、薄荷、丝瓜、檀、细辛；三鼻渊，苍耳子、茯苓；四鼻中生疮，黄芩。七耳病用药。一耳疮，龙胆草、薄荷；二耳聋，龙胆木通生前子；三耳鸣，龙胆草苦丁茶；四耳干，雄黄、牛黄、白矾。八口病用药。一口迷生地阴沉；二口疮黄连、人中败；三口臭配蓝莲、乔香茹；四口黄连、栀子；五口甜配蓝、石斛或者鹅黄连、黄芩。
六口辣桑皮地骨皮，七口咸芝麻黄柏，八口酸耳苦龙胆草柴胡青皮灯心，九蛇病用药，一蛇杖百草霜海盐蒲黄，二蛇肠冰片黄连菖蒲，三蛇短人参附子肉桂，四蛇疮黄柏白矾青黛外敷，十咽喉病用药，一咽通全身人中黄山豆根大海，二叶凉薄荷蜂蜜，三叶迷青黛牛孔，四叶那百合及次黄，五白喉白芍麦冬生地，六喉风防风桔梗白僵蚕，七属白喉连翘霜花石膏，八火白喉石膏黄连玄参，九叶种通月石冰片桔梗甘草，十寒喉麻黄苏叶，十一齿病选药，一上四门牙属杏黄连麦冬，两下四门牙属肾黄白榛木，三上左大牙属胆龙胆草羌活，四下左大牙属肝柴胡栀子，五上右大牙属大肠黄芩桔梗，六下右大牙属肺黄芩桔梗，七齿龈属皮石斛，八风热牙疼独活生地，九风热牙疼喜冷恶热生地，当归生麻埋黄黄连丹皮防风，十肾虚牙疼桔梗生麻细心无茱萸，十一阴虚为火牙疼生石膏生地麦冬榛木牛膝，湿热腰痛可以选用二妙丸、三妙丸、四妙丸、五妙丸组成一次苍竹、黄柏、牛膝、薏米、车前子，可辨证选用辟泻、薏苡仁、木瓜、秦椒、忍冬藤等药物，还需要佐以利尿之品。前咸有盐，治湿不利小便，非其治也，可上左茯苓、泽泻等利水不伤阴的药物。但是湿性沾泥重者，不可操之过急，以免生化燥之弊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